没能撑过敌人的严刑拷打，将上级的信息供了出来。可奇怪的是，拿到情报的武田并没有直接将他的上线逮捕，而是向司令部发了一条假信息。这条消息仅有5人经手。果不其然，这条假信息第2天就被泄露了。看来更大的鱼已经上钩。武田当即将5人传唤至基地，不过5人并不知道这次为何而来，更不知道前方便是龙潭虎穴，九死一生。当几人慢慢落座，几人的身份也缓缓揭开：司令部侍从官白小年、剿匪总部军机长金生火、电报收发员顾小梦、译电组组长李宁玉、剿匪大队长吴志国。金生火率先发声：鬼谷子、谢天机、白鸽票壁上绝。这把众人看得一头雾水，所幸这时特务处王处长为大家解了惑。这是今天下午皇军拦截到的一份密码。话音未落，李宁玉却缓缓说道：这一看，就是加了密的电码，全长一共18个字。